今年59岁的杜永卫是敦煌彩塑制作技艺的非遗传承人。1977年，17岁的杜永卫来到敦煌莫高窟从事壁画和彩塑临摹修复工作，从此与敦煌艺术结下了不解之缘。出入洞窟时，杜永卫被莫高窟内古人的艺术所震撼感动，他决定沉下心在莫高窟修炼，从此成为了洞中人。近日，记者在彩塑工作室里见到了正在给塑像上泥的杜永卫。他告诉记者，千年敦煌文化博大精深，给了他很深的滋养，希望自己能让这流传千年的彩塑技艺一直活着，做好莫高窟的临摹匠。确实呢，我敦煌当地的石窟呢，我都去走过，然后呢，莫高窟的492个洞窟呢，我都通览过，而且十个朝代的艺术呢，我都经过或多或少的探索和这个学习，这对我今天呢的工作呢，有一点经验，小有一点成就，都是非常有帮助的。一种是客观临摹，客观临摹就是把它现在的状态记录下来，这叫客观。它有斑驳就有斑驳，它的颜色氧化就让它氧化，这个是客观临摹。还有一种是整理临摹，整理临摹就说是我们在它这个基础上让它呢稍有复原，但是依然保持它这个这种沧桑的这种成就的状态。敦煌彩塑技艺是以敦煌石窟为主体，用红柳搭架、麦草扎心、上泥、塑造、敷彩等千年古法制作的彩塑技艺。它曾对中国西北、中原一带的石窟艺术产生过深远的影响。做这个古代雕塑的这个基本步骤呢，就是它第一步骤是先搭骨架。这个骨架呢，实际上基本上都用的是木料，因为古代呢没有钢铁焊接，所以它基本上都是木料。我用了这个红柳之后呢，我发现这个红柳呢，它的这个质地细密，再就是容易造型，而且呢比较坚固，所以呢就是这个，先是骨架，第二个呢就是扎心，目的呢是为了减少它的负重，再就是能够把这个泥土能够结合起来。第三步就是大泥，先塑一个大概样子，然后呢一层一层塑，每一层呢。都要等它阴干到六七成之后呢，再塑一层一层，越到表层呢越薄，这时候呢不能着急，这样循序渐进的就开始把它塑，最后呢把它做成一个完整的雕塑，修光然后才会。杜永卫从事敦煌雕塑40余年，作品曾在法国、德国、美国等国家和地区展出。他还重修了敦煌石窟第一大佛双首、榆林窟六窟弥勒佛像等，为敦煌研究院制作了100余件雕塑。如今，他将自己的工作室变成了敦煌彩塑传习基地，为海内外慕名而来的大学生爱好者教授制作技艺，讲述佛窟故事。